发烧咳嗽时，透过日常的小调理，陪伴身体走向痊愈。由下往上，沿着脊椎督脉温养，补足阳气，帮身体补充能量。在脊椎的两旁，由上往下走膀胱经，促进排毒代谢，帮助身体释放压力。再用排酸棒疏通经络，促进代谢，减轻身体的负担。双手的大肠经与肺经，帮助呼吸更顺畅。最后在大椎贴上暖暖包，持续补充正气。想学更多日常养生照顾，记得追踪我的 YouTube 和 IG 哦。